续关注目前呢，记者所在的位置就在淡水的老街，也由于呢淡水老街在台风或者下大雨的时候很容易淹水，所以呢业者他们都做好了防台的万足准备。像是淡水宜信这边可以看到，它的 ATM 怎么竟然是不能用了呢？我们都会觉得说 ATM 如果是故障维修都不会这样封死死的主要是因为它这边贴了一张纸，因应台风天所以暂停服务了，所以它这个机台全部都是用防水布给盖起来，还有四面八方全部几乎都用这个胶带给贴的密不通风，把它几乎是给封死了。我们研判有可能是因为说怕下雨天的时候，因为它的 ATM 就在户外，如果风雨把这个雨水给冲进来，有可能就会打在这个机台上面，造成机台进水会故障。而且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玻璃门全部都没有贴任何的胶带，就唯独呢户外的这两间的 ATM 机台全部都封死。像另外一台这个同样也是都封死的，也是贴了同样的告示。而且你看它最下面这边是空的，因为可能是雨水比较不会打进去，所以它上面呢还有左右两边全部都是用这种也是防水的胶带粘得很紧，几乎呢是看不到任何的空隙的。所以呢面对这个利奇马台风，尤其呢它在昨天深夜今天清晨的时候是已经出路了，雨可能会一阵一阵的下，所以这个风雨还是不能大意。以上是目前掌握最新情形，将镜头还给棚内主播。